走在客庄的乡间小路上，悠闲的步调，微风徐徐吹来，舒服的让我跟呱呱睡意越来越浓。这一次我选了一间三合院民宿，让我跟呱呱可以在三合院中享受田野间的美景，重点是还有影猫陪我们入睡。老板你好，你好，你好，欢迎欢迎。哇，小朋友在睡觉哎，先带你们去房间好了。好啊好啊，你的房子好漂亮哦。谢谢谢谢，就是一个老三合院这样。三合院前方的稻田还飘来阵阵稻田香气。我跟呱呱今天住的房间是老板发挥巧思，运用传统烟楼改造而成的。只是都还没有进到房间，呱呱就已经舒服的睡着喽。小姐，一切都还 OK 吗？我觉得很棒哎，尤其啊，体检逢低度躺银哦啊，真的很享受哎。谢谢。哎，不过为什么啊，在房间也可以听得到银哦啊？哦，因为亚条白黑杨柳呢，就是它以前是栋烟楼，那这一间就是烟楼隔壁的工作室。你看这个墙上很多小窗户，就通隔壁烟楼嘛。它其实当初就是用来监测那个烤烟的温度用的一个探测窗。对，所以这么多相通的窗户，它的声音就会非常的清楚。这样。对啊，我就觉得有360度的立体声呢，环绕音响的感觉。体感逢低度躺饮哦，真的很享受。热爱饮哦的老板还邀请我们到黑胶室里参观，那里可是他的秘密基地哦。你可以试试看，挑一张你喜欢的，好不好？那你帮我挑一张经典的饮哦。好，那交给我，交给我。好，期待。好，放给你听，超浪漫的感觉。好。转盘上的黑胶唱片传送出令人陶醉的经典歌曲。呱呱跟我在黑胶室里一边躺饮哦，一边享受悠闲的午后时光。在优美的饮哦响宴之后呢，我跟充饱电的呱呱也到附近环湖步道散步，欣赏这片美浓限定的湖光山色。妈咪，美浓的民宿很棒哎。对呀，还可以听到饮哦哦。而且我觉得很棒的是呢，还可以体感逢低度躺饮哦。